几毛钱的萝卜水，一个小药片，让你感冒流感好得快，简单又实用。很多朋友感冒流感之后啊，咳嗽咳痰，反反复复不见好，咱们可以试试这碗萝卜水，很简单，在家就能做。我们取半个萝卜、一个雪梨、2片生姜、3颗红枣、10克的枸杞，一起加水呢煮15分钟。这个呢适合肺热肺燥、咳嗽咳痰的朋友。那如果您还总是鼻塞流气、发烧头疼的，可以用点复方氨酚肾素片。像普通感冒、流感等引起的鼻塞、打喷嚏、流鼻涕、头痛、发热等等，都能在医生指导下使用，见效较快。里面呢还添加了维生素 B1， 帮助我们身体快速的恢复。那最近呢感冒流感、新冠高发，大家呢也要注意做好防护，有不舒服要及时的检查，对症用药，都记住了吗？